我告诉我是诗田，咱们这边不来，我是静文。不要说吼，我是小玉，带你们一起认识音乐以外的 OST。我相信大家都有这个减肥的经验，一定是。而且我觉得这个瘦身的这个过程，在一生都要对抗的。对。所以有一句话是这样讲嘛：小时候的胖是胖，长大后的胖是很胖。那因为我跟小玉都算是这个。就是从很胖，变很瘦，对，变很瘦。因为我认识小玉的时候，她是一个就是很胖，我觉得很有福气的小孩。我可以让你们看一下，我先看第一张好了，第一张。这是什么时候？这是什么时候？这是我国中的时候啊。我觉得你小时候，这时候差不多高达是在哪一个地方？其实呢也还好，60几，可是我身高很矮，60几就有现在61吧，61。现在你有69，对，就现在看不出来他以前那么胖。对，你是怎么瘦？我就是经过了一些语言的那个讽刺啊那类的。你有被霸凌吗？对啊，没有被霸凌，因为你知道高中同学怎么没被霸凌？对啊，我也不要乱讲话。因为我在高中的时候就有同学会说，你还吃啊，你还在吃啊，你那么胖还会吃，不要吃了。我说好，那给你吃一口。一回来了，剩一口。到我后面的时候，我就想说。我要怎么瘦？我要怎么瘦？我就在网络上查什么减肥巧克力，然后我就吃一吃，哇！你知道2个月我瘦多少吗？我瘦了8公斤。哦，我没有在业配哦。我要呼吁一下，最正当的就是饮食很重要，跟就是运动真的很重要。所以你有去运动吧？对，我后面就有观众朋友，没有，我现在没有。没关系，很尴尬哎！我可以给你们看我之前，就是练完之后，然后被有练，你有练完，这个是你对。怎么叫吸毒？是可以。我曾经啦，那练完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我在健身的时候，我发现一件很好玩的事情，有一个动作是这样子举哑铃，然后2个要平举这样上去，然后因为你这样一下还好，可是他那时候要给我就是好像20几下吧，他说好来加油，可以的，我说哦来，那我就1、2，然后不好像不行，我都不行了，然后你也知道我的声音就比较高亢一点，因为通常这种时候呢，教练就会在你后面。好，来，我帮你，来，我不行了，你可以，不，可以，我们可以，小玉 come on。这时候就发生一件事情，我觉得我的背好像怪怪的，我的背有东西在顶我，确定？我觉得不对劲，然后我就不敢叫了，后面那个教练就说，小玉那个。我先去上个厕所，等下回来。我说，第3只手，我说，今天这手刚刚碰了我的背。那我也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。可是这个小朋友啊，没有，其实这只是因为我觉得很可爱，所以我想放一下我。好啦，我找真的胖的啦。这个，你们应该对这个很。这个有，因为我们同高中嘛。可是我觉得就是为了要做歌手，就是我暴饮暴食跟节食就是一瞬间的事情。难怪那时候你就发片然后来学校宣传的时候，我有吓到。哇，瘦巨瘦，好励志哦！我有被那个，就是因为我下台嘛，哇，全部人围上来抱我，我感觉到有人从后面追。重点是我是享受的。继续摸，好舒服。一转过去，校长。但是我节食是蛮那个的，我那时候是很夸张，我就吃了1个礼拜的芭乐。是3餐只吃水果吗？没有，我就是1天只吃1颗芭乐。但是我后来也是靠运动啊，就是我早上8点就起床，然后11点就睡觉。然后8点很规律这样子。对，我8点，而且我那时候连手机都是没有游戏的，我差不多7点前，然后5点到6点就会吃我的最后一餐，然后吃完之后我就会开始写歌，然后写完之后然后就睡觉。然后那时候真的有瘦吗？瘦很多，那时候43嘛。我们2个都算是这个正面教育，对，因为我们都从胖到瘦嘛。对，我想访问一下从瘦到胖，就真的让你瘦回去的你，就是也是不知道怎么样的一个经历，然后那先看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。我那时候最瘦也是40，对啊，40几公斤，高中的时候巨瘦。来。这个时候，很瘦这个就是我你那时候可以露肩呢。你以前的穿搭真的不行对不对？看就是我以前的穿搭都不行吧。然后我记得这个时期就是我好像失恋吧，然后我4天没有吃饭，大家都要经历失恋瘦。但是怎么变胖呢？
可能就是过得做太好， bartender 的关系，有可能这样日夜颠倒吧。一去不复返。对，真的回不来。但是不管怎么样呢，思甜要来告诉我们这个，当我们变好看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希望别人称赞我们说什么。对，你好漂亮的主语，来，非常漂亮哈。 OK 维杜努瓦赖，哦，贝杜努巴赖，不是维杜诺，啊，贝杜努，好严重。维杜诺不要。维杜努瓦赖，维杜努就是漂亮，然后瓦赖就是非常嘛，大家都知道。如果要说你好漂亮的话，就是维杜努苏瓦赖，要加一个苏。那如果我在路上见到一个人，就是哇，真的是太惊艳了美。就感觉是我来，来，没有，因为漂亮的是我们啊。哎，你怎么这样？真的，我就看到你讲不出来。喂，第一个还好的，如果是还好的，那走一走。啊，贝杜努巴赖，对，这个是这一次比较啊，是平常平稳哦，平稳的，超漂亮，超漂亮。贝杜努巴赖，是这样吗？那如果很不屑，就你觉得我比较漂亮，她还好，贝杜努巴赖，你真的很会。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不是讲真的啦，如果是真的是很漂亮，真的是很漂亮，就是维杜努瓦赖，应该是说瓦赖维杜努瓦赖，这样就是感觉前面就是有点非常，就是一直在强调。不赖，大家还是要活得有自信啊。但是如果想要让自己更漂亮的方法，当然我觉得瘦下来的话会更有自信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如果大家在路上见到我们，可以用这句话来鼓励我们哈。非常漂亮的这个主语就是维杜努瓦赖。好啦，今天的带你认识音乐以外的 OST 呢就到这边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去哪里？但愿。